这大只，搁这细，遐讲捌看过呢。听我这世人哦，钓一摆嘛，毋捌钓这大尾啊！哦，走啊！好，讲正经，这尾吼啦，钓互阮母啊食，阮母啊一定足欢喜的。少爷，少爷，嘿，我看饭来啊，好食饭啊。啊，厝诶，长工遐尼济，哪会叫你赶安尼歹势啦？对啊，咱厝长工足济啊，但是拢总几个？两个，两个拢伫遮拢陪伴你在钓鱼啊，啊。厝内拢无人做，啊，恁两个先等，恁两个先等。嘿，啊，讲正经的啦，我叫因来吼，也毋是我的意思啊，迄拢阮母的意思啦，歹势啦。毋是啦，啊，这位啊吼，一人一款命啦。偏偏两个拢是对桥后来的，拢总是迄落叫做啥天尽头啊！但什么？都对咩？啊，你的命就遐好，我实在足唔甘愿的位啊！讲正经的啦，这可能吼，甲这个命吼有关系哦。命哦，嘿啊，你的命底甲我命底哦。毋是，咱桥的命。好，你讲命哦。嘿啊，安怎讲？像讲你互落倒桥啊，啊我互落长河村啊，所以这有关系啦。啊，安尼我从今以后改名莫叫，你要改啥？改叫做倒村。倒村哦，无效啊啦，已经名吼，命底拢已经固定啊，无效啊。安怎改就无效，歹命就是歹命啦。我即摆上怨叹就怨叹阮迄无良心的阿娘啦。查出事了后，就无甲我幼稚，放我这红红幼幼的孤字。你即摆讲啥？我红红幼幼。你何了红红幼幼？拜托啊，我唔敢听。你啊看本来鱼啊，逐尾拢活跳跳，即摆逐尾拢变大啊啦。这读字的啦。拍你咧，讲一，我甲你讲哦，咱才行来你间白庄，啊我这鱼啊吼，遮尔多，我有几啊斤呢，讲真有够多啦。啊几啊斤，我是讲吼，来看要用煎啊，要红烧的，还是要用迄款的清炖的，还是要哦来食袂歹哦，来你间白庄。即摆我咧讲啦，即摆毋是咧关时装的时装的叫白装啦，我已经学做5斤买的材料啊啦。哦，白讲，你是啥物白装？我这，哎呦，咱讲实咧，这尾大尾，这尾红的足水的呢。啊，这尾唔通食啦。无啦，这红烧较好食啦。唔知啊，这尾真正好食。好食。唔是啊，这尾鱼啊吼，爱甲放生才好。咱若要食吼，咱另外来，这尾爱甲放生。无要人摸啦。甲放生。这只唔捌钓中我。放生啦，迄鱼啊。啊，我无猜，你钓遐个大尾，你甲我放掉去啦。迄鱼啊无放生命的，咱等下吼，咱买一寡土豆等下配倒。好。公主，小等呢。你叫你啥？毋是，我歹命囝，你公主在叫你。无啦，你公主啦。我毋是啊，我歹命囝啦，在叫你的啦。公主，多谢哈。哎呀！就疼啦，就疼啦。哎，我一个宝贝查某囝，啊你这嘴哪离甲安尼啦？啊你是去整容哟？王啊，人爱要整容是讲嘴界天较细，哪有人讲嘴界天较大啦？你就歹看啦，唔知啦，唔知啦。下女啊，啊，叫你照顾公主，啊你是安怎甲照顾到安尼？对哦，迄袂怪我啊，迄是公主伊家己妖怪爱食，啊唔才会谁甲你讲我妖怪？你无看我啉甲嘴，无才会大心开呢。好啊啦，宝贝查某囝，啊你爱食啥物物件？咱将来逐项嘛有。你是安怎着搁走去外面啦？王啊，你都唔知咧。虽然讲咱水晶讲啥物物件拢总有啊，啊，毋过伊款物件咱遮无安尼，有够芳，有够好食。啊，我喙开就甲伊合落，要哪知影一只狗仔就能对我嘴甲我咬去啦。哦，又叫迄狗仔狗去哦。你是安怎倒转啊？我嘛唔知影，我住安尼头晕晕脑顿顿，敢若亲像吼，互人缀咧一卡篮的内底呢。啊，尾啊吼，有一个人讲吼，我足水足高水的，全咧甲我放生呀。啊？哦，你家在，你家在哦，甲你放生哦。也若无即马哦，迄凡间的人哦，迄外站里面呢，即马咧流迄种什么火雨三吃啊。喂哦，汉奸的人才残忍哦。是啊。哦，啊那安尼讲，救我迄个温情人，会用讲是我再生的爸母哦。宝贝查某囝，你迄个救命温宁，叫做什么名？迄个人吼，人是做安怎，我是毋知，我都听几落人咧讲话啦。我知影其中有一个吼，叫做倒救的。赞，我敬你。杨武春呢？倒救的安怎？
我这阵吼无心情通啉，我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你吼。有什么问题？拄则你咧钓鱼啊，你有讲咱人的命运拢甲伊的姓名拢有关系，我看感觉有影哦。什么叫有影尔？大有影！我甲你讲，这不是黑白讲的，命若好命就好，命若歹命就歹。像你讲，我的命，好到当有厝你来看，就出世命底就最好的，种享受大公主呢，大少爷，你要倒救咯。啊，倒退愈就倒退愈，啊，即摆咪倒救，我救甲拢无去。安尼就倒塌啊啦。对啊。诶，是讲吼，当有春呢，我是毋是恁哥哥？是啊是啊，你是毋是应该爱听我？我足听你的咯。你爱尊敬我，绝对尊敬你。有一个代志你要甲我斗相共。照你讲，你的名招啊？我名也有人招的哦。对啦，啊，暂时先招啊一个，啊，互我名顶若较好一丝，我随行你啊。啊，毋过我名若招你，啊，我若叫的时，阮娘听着要安怎？你足戆的呢，嘿，咱若伫三马的面头前，咱就莫叫，等听啊三马划过倒伊的脚前后叫倒。有理哦，安尼注意哦。来，即摆来试验看咧。来，邓有春诶，哎，倒球的，邓有春诶，倒球的。来，倒球的啊，我敬你。好，我互你见，来。哦，当时啊，倒酒的都是伊哦。倒球的啊，倒球的，倒球的。喂，恁两个咱个心里都爱啉烧酒啦，阿娘四个找无恁两个呢，关于草来大厅啦，紧来你紧出看，行，三马顶啊，我。哦，够香的啦，这是什么酒啊？够好啉的。无够贵。我甲你讲过一遍哦，你若搁传阮金囝的囝囝啉烧酒哦，你皮就变较红的，知影无啦？点点。啊，惊，卖啦，母啊，我要想要过来食虾，还有鱼啊呢。哎呦，爱食不要紧，等下阿娘再叫人去烘一碟，足多，互你食。卖啊，我要甲伊同面食。卖啦，行啦，歹势吼，行啦。变囝的就知影济，恁的囝就拢金仔做的，啊人阮拢算土红仔落去捡落去业的，我就歹命囝。我后摆哦，我一定要有奖金，我爱拍拼，我要赚足侪钱的。若我赚足侪钱的，我绝对用钱来底死。我这个呢，还是我要甲第四啥？唔知，我唔知讲是老爸后经理。不要紧，我著休息倒转来，按照华拢甲我讲过啊。你真可怜，也毋过莫怨叹，总管一句是你的命啦。啊，对啦，就是我的命歹啦。啊是讲若要怪来怪去，应该嘛就爱怪后经理。后人食到遐老啊，身体啊用某遐尼伤。阮老母来做你的第二媳妇，我算拖油瓶嫁来袂要紧啊。阮老母你煞甲客是害你，搁带这第三来，你甲阮苦毒咦？莫这都毋是我教伊的，迄段算命甲我讲，我命中注定吼，煞某一个煞过一个，安尼煞嘛煞艰苦，怎换这第三来，雄嘛拢袂哈呢？对，我就知影讲你着爱来惊某啦。倒球哥哥啊，你唔通怪阿爹啦。我再讲哦，你嘛唔是阿爹的亲生囝，你要爱怪哦，就爱怪死你阿爹，甲你生甲遐尼歹命，而且路途的时哦，搁歹啦。我路途是歹哦。嘿啦，对啦，你怪我无路用，我嘛国宝绿茶种做你二手爹咧吼，对唔对？你怪我哪啥路用？你命比我较好，我一个比我较歹，你甲我怪你煞唔知哟？对啊，有影咱讲起咱三个拢足歹命咧。后前你惊某，哟，啊你是红新妇啊摇的，讲要甲我杀做阵的，啊人即摆人直直笑生气啊！啊我毋是啊，我说讲对桥后，搁兼南山马，搁兼伫尽头啊，咱真有够歹命。好，莫爱，为着咧庆祝咱三个命拢共款，来去啉烧酒。庆祝咱歹命啉烧酒啊！啊，表示要快乐者，啊，无定艰苦要哪样的？后前咱袂歹，我有一个新地方。新地方什么所在？别庄啊！啊，别种。后姐啊，够啊，这间就是别庄。都叫咧连后姐你还咧欺骗，讲什么这别种，这个臭厝啊你还咧？唔是啦，人迄大少爷讲这空气较透，叫做别庄啊。哦，烧酒啊，足贵。我烧，咦？
恁啉甲敢若拢无啊，无酒啊，要去笑甲你。啊，我酒要走的时候，明明到迄阵啊吼，都拢要搁规迄。嘘，有人来偷啉烧酒，烧酒啊偷啉的，偷啉啉的，搁这月半暗，唔知死活，唔知好走，搁坐伫遐咧醉。我来跟你讲，偷啉烧酒。